家里的窗户如果出现这种打不开的情况下，我们需要怎么维修？大家好，最近好多的客户在私信里问我说，家里的窗户开关特别的不顺畅，每次开关窗户的时候，必须得用手托着在窗户扇底下才能把窗户打开。今天我就来跟大家说一下，家里的窗户遇到这种问题，我们需要怎么维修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明白这种原因是什么情况导致的，就是因为把手这一侧它的窗户扇往下坠，下沉了之后，由于窗扇的下侧跟那个配件，这个五金配件这个下翻转支撑底座，它俩互相摩擦，才会导致这种情况。用手托着窗扇的时候，能把窗扇托起来一点，它俩这个摩擦力打开之后，才能把窗扇打开。所以我们需要做的就是，要不然把窗户扇往前提，要不然就是把这个窗户扇往荷叶一侧移动，就能把这个让它离开2毫米，就能把这问题解决掉了。如果家里的窗户是这种带内开裂导功能的，调节这种问题有4种方法。我先来跟大家说一下最简单的啊。内开内导的上斜拉杆有一个横向调节螺丝，它需要4个的内裂爪扳子，我们只需要顺时针把这个横向调节螺丝把它紧几扣，紧个大概2-3圈就可以，这个问题就能解决。紧上斜拉杆的横向调节螺丝的目的是为了让窗户扇往荷叶一侧移动，窗户扇往那个荷叶侧移动的时候，底下它就会往前提那么2毫米，就能把这问题解决掉了。第2种方法就是我们的下翻转支撑底座，分哪个品牌，有的品牌是分体的，就是我们需要用10度的螺丝刀把这个荷叶底座把它分离开，这2颗螺丝卸掉之后，这个荷叶底座可以给它，这个是下翻转的支撑底座，可以给它留它一半，这样的话也可以把这个卡顿现象给它解决掉。如果我们的翻转支撑底座是一体的，不可以分离的，我们就需要用到第3种方法，调这个下荷叶，也就是把这个下荷叶升高，窗扇整体提高。每个下荷叶的调节方式不一样，我们用到这是好博的这个明荷叶那刀，就是它的升高螺丝在这位置，把这颗螺丝也是顺时针调节，随着螺丝转动，窗扇整体能提高几毫米，也能解决到这问题。最后一个解决方法就是比较复杂了，需要我们把玻璃的压线，这个玻璃扣线把它卸掉。在窗扇荷叶的下角跟把手的上角，它会有几个这种玻璃垫片，能保证窗户扇平行的。我们就需要把这个荷叶的下角跟把手的上角垫片把它垫高，也能把这个窗户的这个问题解决掉了。只是这种调节会比较麻烦。如果你家里面的窗户也有这种开关卡顿、刮风吹哨、打不开或关不上的问题，都可以私信联系我。